欢迎准时收看今天的稳操胜券啊！那已经开始接近所谓的封关日啊，那距离最后的封关日大概只有3个交易日啊。那投资人在这个地方心情要放轻松。也就是说，目前为止的话，严老师所观察到的6日均线也好，13日均线，这个大盘仍然是属于一个高档震荡整理。但是你们手中的股票，想要抱股过年的，当然是希望说，在农历封关年之后，这个新春开红盘，手中的股票都能够大涨啊，这是每一个人的希望。那你就要去挑选一些属于强很强的股票。那如果说你在低档布局的话，我认为在新春开红盘见高档之后，你可以稍微去做出个修正。那如果说你的手中的股票在所谓的加权指数涨到8600点哦，这波从6000多点涨到8000多点哦，都没有涨甚至是亏钱的话，那这个时候的话，你可以利用新春的这个休假期间的话，好好调试一下心情，好好想一下今年的操作应该用怎么样的一个方法去做出个操作。那严老师之前不管是送资料也好，在节目里面讲也好，在广播节目里面跟各位讲的一些股票，我相信最近股价的表现，如果说你有拿到资料的话，我相信每一档股票我们都可以来公开的来做出个验证的动作哈。那今天要讲到一档股票，它叫做2474的可成哈。那为什么会讲到这档股票？今天的可成你看它就是属于一个强很强的格局。到目前为止，2474的可成，它还是再创一个波段的新高。那这档股票我们有没有带会员做？我相信会员你们心里面都很清楚。不管是你所看到的可成，它是在低档区，不管是在拉回的时候，不管在最后所谓的主升段的时候，我们都有带会员来进行做出的操作，不管是1次、2次、3次，我相信每一次的获利的话，能够让各位得到一个满意。那你今天看到所谓的2474的可成只创了一个波段新高，只要你有买的，我相信每一个人都是赚钱的那第二档股票2049的上影那今天股价有没有再创波段新高？我相信也是有。那这档股票不会说只有涨到今天这个位置，它最多是拉回修正之后还会再大涨。那你后面要找的股票，就是像严老师刚刚跟你讲过的，不管是2474的可成也好，上影也好，那之前有带各位做4966的普瑞，近期也是创一个波段的新高。那这些股票的话，在农历封关年前的话，大型股的表现可能会集中在最后1天2天，但是重点是什么？重点是在封关后，这个行情能不能够持续做出个延伸那老师在这边可能要跟各位这个稍微讲解股票那578之冠今天你所看到的网络概念股、第三方支付这张股票是老师送给你的，今天怎么样？再创一个波段新高一样再创一个波段的新高。也就是说，你有拿到资料，你有买的，到今天为止的话，你都是赚钱的另外还有两档股票是属于底部的我们来看一下包含2371的雄狮，今天拉到涨停板。那这张股票之前我们在演讲会送给你的时候，大概在这个位置区。老师问你拉回敢不敢买？如果你拉回敢买的话，这个波段的行情你是赚得到的那今天的话，它是做出一个修正完毕以后，今天第一根拉到涨停板。那跟随2731的雄狮很相近的一档股票，它叫做2734这张股票叫易飞网。易飞网也是怎么样？也是属于一个高档修正完毕今天一样拉出一个所谓长红棒。那这两档股票的话，是因应所谓的观光的季节，因为在下个礼拜的话，所谓的农历的假期即将要来临，这些所谓的中国大陆也好陆客自由行的商机会爆发，包含东北亚的旅游，对于这些观光族群，目前为止的话，都有积极所谓业绩方面的一个效益所以说，在类股轮动方面的话，观光族群也可以稍微留意一下。当然，投资朋友们手中最多的就是所谓的电子股我希望在新的一年的话，应该着重在所谓的苹果概念股那苹果概念股的一个商机、一个资料的话，你有兴趣的话，可以直接打电话进来索取。今天的节目就到此为止，谢谢你，谢谢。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